车子故障是不是？我看你举报去指教。有一点嘛哦。OK， 应该没邻居了哦。没有。好，帮我吹口气检测一下就好吗？可以打好架好吗？好，这样子。大力吹气哦。来回转。看。下车啦！你干嘛啦？还跑？下车！弄掉啊！你看冤啦！歹势。你当住这附近哦？啊，这车较送来，你敢知影？伊带嘞？带嘞？阮嘞？你带恁嘞？你带？你妈！哎呦！公共危险哦！这个要上铐。